连着2颗。这里面，有一窝鸟蛋，5个。然后那边看一下，给它留着吧，看它妈妈找不找得着啊？咱不能碰小鸟，到时候有那气味。它也没叫啊，这里面应该也有1、2、3、4，好像也是5个。今年的窝都做得特别低，以前能有那么高，但是今年就是天气不好，都长得太慢了。去年的时候那边也有一窝那种大的，就放到这里吧，到时候看它妈妈还养不养吧。这鸟妈妈心也大，你看隔路边才多远，才那么2、3米啊。